在阮活命当中，在咧引带阮经过每一个关山峡谷，但是阮犹原会当伫你的恩典当中经历上帝你的看顾，阮的心何等的喜乐，阮的心充满平安，因为阮知影是你甲阮同在，因为阮知影是你徛起伫阮身边，引带阮。是你甲阮同齐徛起，互阮的心就无搁再忧愁，互阮的心就对你充满愿望，因为阮知影是上帝你甲阮同在，因为阮知影是上帝你的恩典、你的疼痛显明伫阮当中。愿感谢你，愿上帝你的引带，愿上帝你的恩典引带看顾阮，互阮的心要来超找你，要来仰望你，要来祈祷尊荣上帝你的名。感谢你，愿你的疼痛显明，愿你的慈爱显明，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当中。愿感谢你，因为你永远无变的疼，互阮的心超出你的时阵，就对你经历上帝你的看顾，阮的心嘛更加知影上帝你是阮的主，是阮永远的爸。愿仰望你，愿敬拜你，阿乐你，谢谢主。使人稳定、使人平安的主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的看顾，因为你的引带，互阮伫人生的每一个时刻，阮拢知影主你踮伫阮身边，主你来引带阮，主你要来扶持阮，主愿阮的心来到伫你的面前，伫礼拜日，阮的心就是愿望会当来仰望你，会当来敬拜你。阮的伫礼拜日，阮的心就是真欢喜，会当来到你的殿中，会当来向你献上阮的乐乐，阮的敬拜。所以，阮来到伫遮，伫你的面前，阮谦卑超找你，阮愿望会当搁较济伫今仔日经历上帝你的疼痛，经历上帝你的引带，抓借着今仔日所有服侍同工伫当中美好的引带。互阮会当伫当中，会当看见上帝你美好恩典，要彰显伫安乐圣教会，嘛伫凤山圣教会当中，互阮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仰望你的时阵，得到平安；互阮的灵得到养持，互阮的心心灵都伫你的恩典当中，搁较济来成长，进入到完全的地步，就是上帝你为阮所预备迄条恩典的道路。愿感谢你，愿你的疼痛看顾伫阮活命当中显明出来。愿将荣光要归乎你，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时咱请保安兄来做消息报告。各位兄姐，大家平安。伫聚会进前，我来做消息的报告。第一，今仔日10月29，就是南部教区年度复兴馆的主日。本会廖牧师甲凤山圣教会要来交换讲台，感谢柯宝文牧师莅临正道，敬请兄姐一同以奉献甲祷祈祷，持续关心纪念教会各项的事工。第二，欢迎台中基督救恩之光教会的牧者。主日学当讲及学生今仔日临本会参访着儿童主日学，并伫当讲来交流分享。第三，11月初4拜六9点半至3点20分，伫屏东圣教会要来举行南部教区当讲的演习会，敬邀兄弟来参加，请到招待处来登记报名。本会当日小组当讲的训练将刷去伫迄个所在参加这个聚会。第四，11月12日拜六下午3点至6点半，伫屏东圣教会要来举行着南教区青年函会，邀请着学生甲小社青来参加，费用每一个人200块，教会要来补助100块，自行负担100块，请向少月传道来报名，报名到10月30日截止。第五，11月12日礼拜日将举行年度结束的改选，
候选名单已经伫刊在伫公报栏，请各位兄弟守望大道，求主兴起同工侍奉主的教会。我有补充报告，无即时咱要请台北敬意敬拜团。现在大家平安，感谢主的恩典疼痛，互咱同齐组织伫上帝殿中做伙来敬拜。感谢主，因为伊的恩典，因为伊的看顾，伊真做咱真做咱的大牧者，引带咱无论伫人生的大个时刻，伊引带咱看顾咱，互咱伫伊的内面得到平安稳当。咱来到伫主的面前，感谢伊，敬拜伊。借着诗歌要来荣光伊的名，借着诗歌来颂赞，来唱出咱对伊的回应，对伊的祈祷感恩，因为伊真正疼咱，因为伊真正看顾咱。咱用诗歌来敬拜伊，来学乐伊，请咱同齐起立，咱做伙伫主的面前，用诗篇23篇这首诗歌，成做咱对主的祈祷，成做咱对主的敬拜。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缺一领，伊予我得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水边，伊予我的灵魂静养，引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无惊灾害，因为你甲我同在。你伫我对着面前，为我摆设下。拥有我的头壳，予我的背满满，温暖慈悲的脚，对我指示人。我要行去伫耶和华的厝，直到永远。耶和华是我的牧者，耶和华是我的牧者。安静水边，伊予我的灵魂静养，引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无惊灾害，因为你甲我同在。我对着面前，为我摆设下，拥有我的头壳，予我的背满满，温暖慈悲的脚，对我指示人。我要行去伫耶和华的厝，直到永远。你伫我对着面前。我摆设下，拥有我的头壳，予我的背满满，温暖慈悲的脚，对我指示人。我要行去伫耶和华的厝，直到永远。兄
弟姊妹，这是咱来到伫主的面前，来献上咱对上帝的感恩，献上咱对上帝的阿乐甲必敬拜，将荣光独独要归乎咱的上帝。咱同齐开嘴来祈祷，请。哈利路亚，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阿乐你，因为阮知影，因为你美好的听筒恩典看顾伫阮内面，阮的心拢总无惊吓，因为阮知影，你看顾阮，你引带阮，你是阮的大牧者，你引带阮，互阮伫人生每一个时刻，阮拢知影是上帝你的看顾，是上帝你的恩典引带，才互阮对伫你的面前，阮的心仰望你，阮的心朝着你，你话求你来引带阮，互阮的灵魂伫你的内面定心来坐起来，阮的灵魂真因，阮的灵魂伫你的面前，更较济来得到上帝你的恩赐，阮的灵性就将更大，阮的灵性就来到你的面前讲上帝啊，你真做阮的主，你引带阮每一天的道路，阮的心要来仰望你，要来敬拜你，要来阿乐上帝你的名，感谢你，因为你真做阮的牧者，引带阮，阮嘛要对你做伙来行，感谢你，阿乐你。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一领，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水边，伊予我你甲我同在，你伫我对着面前为我摆设下，拥有我的头壳，予我的背满满，稳定滋味的脚，对我指示啊，我要行去你耶和华的厝，你甲主啊，这是阮伫你的面前的祈祷。阮讲主啊，阮望会当徛起伫你的厝内面，望会当徛起伫你的圣殿当中，直到永永远远，你甲阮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阮的心拢要来阿乐你，要来敬拜你。阮无特别的理由，就是因为上帝你是听，因为上帝你是阮的主，所以阮来到伫你面前讲，主啊，阮要用阮的全心全灵，要来阿乐你，要来敬拜你，荣光上帝你的名。阿乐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圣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心灵敬拜你的圣尊名。阿乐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圣尊名。用全心来唱歌，
出来，专心一天啉到，是向你唱歌的时阵，无论会怎样，有啥物阻挡伫头前。当日头落山，我犹原唱歌，阿拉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圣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生命敬拜你的圣尊名。搁一摆来唱日头出来，日头出来，全心一觉眠觉，是向你唱歌的时阵，无论会怎样，有啥物阻挡伫头前。当日头落山，我犹原唱歌，阿拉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圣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生命敬拜你的圣尊名。亲爱的兄弟，这时咱来到伫做面前，咱搁一摆来祈祷，就亲像咱伫诗歌当中所唱的，无论会怎样，无论有啥物阻挡伫头前，咱犹原爱来到伫做面前，来敬拜伊，来学乐伊。咱为着咱家己来祈祷，无论伫咱即摆的活命当中，即摆的人生过程当中，有啥物代志，可能已经哪早伫咱甲上帝面前。咱求上帝来刷开这个哪吒，咱求上帝亲自来引带咱，互咱会当更较侪用咱的心，用咱的灵，会当来敲出伊，来学乐伊，独独要来敬拜伊。咱来到伫主的面前，为着咱的活命，来到伫主的面前，为心来服侍，来敬拜，咱同心开嘴来祈祷。听从阮的主，阮的上帝，无论有啥物代志阻挡伫头前。无论会怎样，无论拄着啥物款的阻挡，主啊，阮拢知影你是阮的主，阮拢知影你是阮永远的盼望，阮拢知影，阮来到你主你的面前，阮就是要来降服，要来敬拜你，要来学到你，因为除了你以外，无有别的上帝，除了你以外，天上地下无有属了别的名，阮会当靠着来得救。主啊，只有你，你是阮活命唯一的源头，你是阮活命唯一的盼望。阮就是要来讲主，阮要学到你，要来敬拜你。无论阮犯了啥物罪，无论阮过去是行了啥物歹代志，主啊，求你亲自来赦免，求你亲自引导阮，互阮伫阮的内面有一个灵心，有一个正直的心、正直的灵，互阮会当来超出你，互阮的心内面独独来悔改，来仰慕你，因为你是疼痛的主，你是满有仁爱的主，你伫阮活命当中引带阮，阮就无搁再惊吓，阮就要来到伫你面前讲，因为你是良善的主，阮要学到你，敬拜你，愿你显明你的疼痛。你无紧紧想起，你是伟大有仁爱的心，因为你良善，我要永远唱歌。千万的理由，我心通憔悴。阿拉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圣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生命敬拜你的圣
你无紧紧想起，你是伟大有仁爱的心，因为你良善，我要永远唱歌。千万的理由，我心通交织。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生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心灵敬拜你的生尊名。渐渐失去气力，生命的沙尾已经来到，我心有完要学落你无线，对千千万万年的交易等迄一日。彼一日渐渐失去气力，生命的沙尾已经来到，我心有完要学落你无线，对千千万万年的高永远。主我的心，我的灵，敬拜你生尊名，用全心来唱歌，我心灵敬拜你的生尊名。全心来唱歌，我心灵敬拜你的生尊名，敬拜你，敬拜你的生尊名，敬拜你的生尊名。主啊，阮的一生就是要来敬拜你，要来学落你。主啊，阮的一生，阮的活命是你所想事，阮的一生的道路嘛是你所引带。所以，阮仰望求你来引带阮每一天的日子，互阮一世人，阮就是要来跟对你，要来倚靠你，要来对上帝你真理的话语当中得到引带。阮的心内面都无惊吓。因为阮知影你甲阮同在，因为阮知影阮所跟对是迄位独一的真神、唯一的上帝。阮要来敬拜你，要来跟对你。求你甲是阮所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智慧的心。因为伫你看，千年亲像过昨暝，搁亲像困一醒。阮一生看头，只有乐苦甲忧愁，紧紧过去无后啥物。求你早起时，用你慈爱充满阮，互阮一世人欢喜。阮一生要跟对你，阮
的心献上予你，愿一生要跟对你，羡慕你，甲你行天，愿一生看透只有乐苦甲忧愁，轻轻过去无留啥物，求你的美妙踮伫阮的顶面，愿你的阳光显明。兄弟姊妹，当咱搁一摆来唱这首诗歌的时阵，将这首诗歌称做咱的祈祷，称做咱对上帝的祈祷，称做咱对上帝所讲出的话。咱要讲，求你，求上帝你来引带阮，阮一生要来跟对你。愿这首诗歌真正称做咱对上帝活命的回应。愿咱的心独独来倚靠上帝，对伊来行。求你甲是阮所算家己的日子，予阮得到智慧的心，因为伫你看千年亲像过昨暝，搁亲像困一醒。愿一生看透只有乐苦甲忧愁，轻轻过去无留啥物，求你早起时用你主爱充满阮，予阮一世人欢喜。咱做伙来宣告，愿一生。心献上予你，愿一生要跟对你，羡慕你，甲你行搁一摆来唱，愿一生，愿一生要跟对你，愿的心。献上予你，愿一生要跟对你，羡慕你，甲你行主，愿一生要来跟对你，愿一生要跟对你，愿的心献上予你。愿一生要跟对你，羡慕你，甲你行去，愿一生看透只有乐苦甲忧愁，轻轻过去无留啥物，求你踮伫阮的顶面，愿你的阳光显明，求你的美妙，踮伫阮的顶面，愿你的阳光显明。听从阮的主上帝，阮感谢你，愿你的阳光显明伫阮当中，显明伫你所听从的教诲当中。主啊，阮来到伫你面前，阮只有一个原因，就是你是主，阮要来敬拜你，因为你是阮的主，阮要来跟对你。主啊，求你引带阮，
当阮的人生行过每一个时刻、每一个关山，也是每一个山谷，主你拢知影，因为你甲阮同在，因为你引带阮。主啊，当阮失去气力的时，你赏赐互阮活命的气力，互阮会当重新徛立伫你的面前敬拜你。主啊，这是你的疼痛，这是你的恩典，你看顾所有一切敬畏你的人，并倚靠你主爱的人。主啊，阮的心就来到伫你面前讲，愿你成做阮活命的主，愿阮的心来跟对你，来学乐你，一生无偏离。愿你祝福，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当中。愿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当心来上读新的诫命，请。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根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门。兄弟请坐。这是咱要当心来启用上帝的话，正着启用文44篇，要来上读上帝的话。我来启，请兄弟来用，下一部分请咱一同来上读。启用文44篇，咱所传的有啥物人信呢？手骨向啥物人献样呢？伊伫耶和华面前生长，亲像幼婴。伊无家行美容，伊时阵也无美貌，互咱欣赏伊。伊受藐视，互人厌弃，遭受痛苦，伤经忧患。伊受藐视，亲像互人暗面无看共款。咱也无尊重伊诚然担当咱的忧患，背负咱的痛苦。咱却以为伊受责罚，互上帝极大苦待了。咱会知伊为咱的过犯受害，为阮的罪孽压伤，因为伊受的刑罚，咱得到平安。因为伊受的鞭伤，咱得到医治。咱拢哪样走袂了路，逐人偏行家己的路。耶和华互咱众人的罪孽，拢归伫伊的身上。耶和华却定义将伊压伤，互伊受痛苦。耶和华以伊为赎罪祭，伊将伊的活命延互倒，伊直到死。也伫罪犯中，伊却担当济人的罪，佮为着罪犯代求。阿门。下面时间，咱真欢喜，今仔日是南部教区的复兴馆主日。廖牧师今仔日前往伫凤山圣教会伫遐来正道，咱嘛真欢迎凤山圣教会的主任牧师柯博文牧师今仔日来到伫咱当中，要来为咱来分享上帝的话。咱即时就将时间交予柯博文牧师，咱请博文牧师。Hello， 有声吗？有声。各位兄弟平安。麦克风敢有声？较细声吼。感谢主，今仔有这机会来遮，甲大家分享上帝的话语吼。今仔是为着南部教区复兴馆来奉献吼。今仔真感恩嘛感谢大家，互我这机会来遮吼。
今仔的题目真清楚，咱是要为着圣教会复兴，为着南部教会的复兴来祈祷、来奉献。其实，伫到尾2年前年的11月啦，我甲黄牧师，咱当中有较捌的黄牧师，阮去南部教区开迄个大会了，为屏东要倒来凤山的过程当中，出一个真大的车祸。那黄牧师就安尼安息主的怀抱当中我休困半冬。今仔搁伫复健的过程当中，外表可能看袂出来啦当时我长超过10支骨头包括目睭我即摆还搁一对看无，一对模糊安尼所以今仔会使徛伫遮甲大家分享，其实是上帝的怜悯甲恩典，嘛是真侪兄姐伫阮当中咧为咱祈祷代祷。我相信。这个新闻当初伫咱圣教会应该真大，咱安拢圣教会兄姐真侪嘛来为阮祈祷，伫遮嘛一并献上阮的感谢。除了为阮祈祷以外，为阮凤山圣教会、为阮国人祈祷以外，其实嘛真侪人伸出即实际的手来帮衬。伫阮太太师母陪我伫伊病院伫遐住院，伫遐过程当中，厝内3个囡仔受照顾，真侪兄弟用真实际的方式陪伴送假的，甚至嘛是伫遐实际用真实际的方式来奉献帮助阮行过这条路。所以今仔我们行这条侍奉的路，也是。行这条奔走军队耶稣的路，有当时咱拢毋知影有啥物人伫背后默默替咱祈祷、替咱支持，甚至为咱奉献做伊会使做会到的代志。这拢是咱捌去经过的。今仔咱为复兴馆来奉献，其实嘛是这个原理。咱安怎伫这三做伴内底？做伙来奔走属天的道路。其实我安尼是看无啦我就看我的歌啦箴言19章17节讲，怜悯善用的，就是借互耶和华伊的善行耶和华必定会偿还咱若看到有需要的人，看到。这特别是讲经济上若有需要的人，咱若愿意，甲咱所有的是上帝所赏赐予咱的，来奉献予伊。圣经甲咱讲，上帝甲咱讲，这就算作是咱借予伊的，这就算作咱借予上帝。就先讲伊行袂起，上帝咱讲，我会亲自行予你。这是真大的恩典呢！你想看创造万物的上帝，啥物拢有丰盛的上帝，咱有啥会使借予伊的呢？无。但是遮讲有一项会使借予伊啥？就是咱怜悯迄善终的，奉献予伊的时阵，上帝讲，你着算作是借予我的，并且着算讲伊行袂起你，我会安怎亲自报答你。另外圣经嘛甲咱讲，咱拄则嘛唱诗歌讲，咱着彼此相听嘛伫读个新的诫命内底咱着应当彼此相听，这就是咱对起初所听见的命令。所以咱要安怎伫彼此相听的内面，要安怎来行出上帝所吩咐咱的话语，其实这就是咱的信仰。要安怎跟对主来行。伫这过程当中，咱需要抓条主，互咱伫奔走天路过程当中，咱有气力。有当时咱嘛会使诚做边仔人的鼓励甲帮衬。有当时上帝嘛通过咱身边的人，甚至是共是圣教会内底兄弟、其他基督徒出来兄弟，互咱帮衬，互咱支持。咱行伫这个
奔走天路的路程当中，咱拢需要对天来的力量，不管是直接所想所还的力量，也是伊通过集体生活，通过教会兄弟所获来的帮助。所以今仔要甲大家分享，用这个简单来讲，旅途中的力量，要用诗篇121篇来甲大家分享。伫这之前咱先来讲，啥物叫做复兴观。其实介绍复兴观这段嘛是我想到牧者的帮助，就是恁的廖牧师。因为我来圣教会呢，其实差不多3档尔。我对圣教会了解也有限，对复兴观的了解嘛有限。就是伫旧年之前，把一寡资料给我靠手中这会使给大家。原来复兴捐是这个样子，安尼我就现学现卖，给大家讲一下复兴观是啥物呢？这教会进前给我的资料，就是讲咱编列一寡有算伫南部教区的内面，通过这有算，咱教区内底会使推展一寡事工，帮助这教区内底的各个年龄层的人，拢会使得到帮助，做伙来向前行，奔走天的路，帮助宣教，帮助小型的教会，帮助特别帮助台东迄边较原住民教会较弱势的，也是帮助教会若要发展事工，你就使甲教区申请补助，甚至咱即马安乐圣教会，咱准备要伫外口开通嘛，对不对？伫外口开通呢，嘛会使申请这个补助。咱若要出去参加一寡研习会，譬如讲，若要去上那个幸福小组的研习会，一寡教区若认为会使的，咱嘛会使甲教区申请补助。另外，牧者有的教会内底人数120个、230个尔，但是牧者本身嘛是爱继续成长，受一寡研习，不管是去到教会外口，还是圣教会内底的一寡研习，有的教会实在是连要提供这个帮助就较困难，所以教区内底嘛有这经费有算，要帮助牧者继续成长，真做教会祝福。其他事工等等，这拢有，这就是复兴观内底所用的种种咱南部教区有啥物教会呢？其实咱南部教区上北部是对嘉义圣教会，到南部上边东平西一空倒来到台东圣教会，拢总有24间。会使讲是全台湾上界大的圣教会的教区，伊的教会数是算上济，伊的面积嘛是上大，已经翻山过岭去台东去啊。规个南部拢是南部教区，所以有真侪需要伫内面，嘛特别是一寡较南部、较东部的，嘛有真侪需要。咱南部教区嘛是北中南一寡教区内底功能上过完整的包括有一寡帮助牧者的教牧事工的发展的部门，嘛有教育事工部门帮助一寡训练的安排，譬如讲咱无偌久以后伫屏东圣教会小组的研习、同工研习，就算做教育事工，伊会看咱即马教区内底真侪教会需要啥物装备，会使帮助教会做伙来牧养装备兄弟来推展安尼。另外，儿童事工，我想咱安弄得真清楚孟春伫咱家发挥很重要的角色。另外嘛，青年部的妇女、中青、财务以外，咱南部教区有一个其他教区所无的，就是关怀中心。所以咱南部教区会使讲是圣教会一寡教区内底功能上界完整的。那对圣教会的一寡
拄则袂记起吼，遮内底啊。那对圣教会一寡部门内底来讲，搁教会的分布来讲，咱南部圣教会这24间内底，咱若有捌看过教世表的，吼，遮我知影字足细字的吼，啊，甲整理者吼，为少人甲侪人的吼，咱会使发现讲啊，30人以下的教会有4间，40人以下的教会有5间，50人教会以下2间，60以下3间，70的无，80以下1间，90100一间。所以你发现讲，24间的县教会南部教区，大部分拢是算作人数相对少的，100以上的只有7间啦吼。啊，因为疫情的关系，咱100人以下的、100人以上的，佮减2间去。所以你发现讲24间内底有真大的比例，甚至拢伫哪60人以下，有无？60人以下，这是咱南部教区即摆的状况。是安怎南部教区也是讲有一寡教会人数受限制呢？这跟咱的情形有关系吼。60人吼，基本上是一个教会会使独立运作的一个大概规模。就是讲，咱南部教区内底有真侪教会也不容易独自运作。但是吼，有的人吼，有的教会甲这人数，甚至甲囡仔拢算入来。有的人是敢若算大人尔，但是有的教会因为真弱小，希望大家莫失志。咧算人数的是，先怎甲囡仔算入来，所以咱会使知影伊实际的人数其实无遐济。人数少教会，伊奉献顶面当然就少，经济就相对就安怎较弱，所以伊一寡发展就先受到限制。是安怎真侪教会会安尼人数受限制呢？那对咱南部教区来讲，第一可能受到咱地理的影响。这嘛看较早宣教师来到台湾，也是圣教会总会一开始要开拓的时阵，的理念嘛有关系。一开始的先找到一个点，就开拓啊，吼。咱古早的牧者，先求有就求好，有一个教会就开始聚会，开始发展。哦，无像咱即马时代观念慢慢进步，会讲要开拓的时阵，找一个交通上好的所在，地点上好的所在。咱希望福音遍传，所以呢，较早就是咱就想讲对应该有教会，咱就单纯就伫遐开拓教会。这嘛是因为像咱台湾的教会，北部特别是台北特别多，南部相对少的原因。甚至我中华新学院毕业，我甲孟纯传道是同学啦吼，少的时我算我学长吼。我毕业进阵，新学院的老师就讲，鼓励恁以后无会的时阵，打过浊水溪往南部来，因为真侪传道者无爱往南部来，要留伫北部。北部资源多，北部交通方便等等。所以，就受到地理位置的限制。第二个，受到人口向外的移动。咱若伫南部就知影，南部的大学甲北部比起来，相对较少。所以咱真侪人拢去北部读册，读册了啦，甚至留伫北部工作。这就是南部相对受到限制的所在。以后，伊就可能调伫北部无倒来，这就是南部的人数会受限制的原因。另外，传道者有当时伊的囝儿有需要来到南部，伊的人生的规划，也是要受的教育等等，
凡是伊会受到影响，伊会我考虑。另外，来到教会，咱南部有当时啊一寡理念，甲譬如讲这传道者，若北部来的，比如讲我是屏东囡仔，但是我伫中立已经住20冬啊。倒来了以后，我的观念和教会的观念，我都完全融合在一起无。上帝所赏赐予我的异象，甲教会基态会使融合无？吼，会使做伙向前来行无？若无，就常常就出现一个情形。确实的教会虽然经济有限，但是伊嘛想要聘一个好的牧师，对不对？有一个好的牧师来帮助教会复兴，安尼教会有发展嘛，对不对？所以，不管是大的教会，还是特别是小的教会，拢想要聘请到一个好的牧师。但是安怎，这当中有当时啊，就是一寡现实的张力。吼，啊，传道者甲教会当中，传道者若想要发展教会，但是教会若这当中有当时啊讲，啊无要紧啊，即马就是现实就安尼，啊若无就安尼吧，吼。有诶。教会咧讲，啊无就是啊无鱼嘛好嘛，啊无就即个传道者嘛好，啊无有诶传道者讲，啊无就先来教会，啊以后去看变看，有时候变成这种情况，这不是最好的情况。所以伫这种种的情形内底，就变做安怎？因为人口向外移动，奉献减少，奉献减少，经济就较弱。经济若弱到一个程度，无法度照顾传道者，有可能就移动。对安尼，传道者若移动愈多，对教会的牧养愈不利，伤害愈大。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对牧者甲对教会都是两不利、两败俱伤的事情。你想，敢有一个教会希望安尼？一定是无的，但是咱会使看见有的教会内底就是有即款情形出现。但是较重要的是啥？伫即个有当时是无奈过程当中，伫即个有的教会伫即个遮尔需要的过程当中，咱看见啥物呢？咱会使做啥物呢？咱若想着耶稣要咱做，咱会使做啥物呢？约翰一书甲咱讲，凡若是世上有财物的，看见咱的兄弟若善用，咱怜悯的心若塌掉的，疼上帝的心哪会使存伫伊的内面呢？小主啊，咱三听毋通家伫言语甲指头顶面，着要伫行为甲诚实顶面。对安尼，就会使知影咱是属真理的，并且咱的心伫上帝面前会使得到安稳。上帝会甲咱讲啦，咱若看见需要，咱应该爱有怜悯的心。咱若无怜悯的心，求上帝帮咱，甲怜悯的心赏赐予咱，并且咱要有实际的行为。啊，若无安怎，会影响咱疼上帝的心。咱若咧行，咱就是咧行真理，咱就会使坦然无惧面对上帝。但是讲倒转来。有当时当咱要帮助咱的时阵，咱会有当时一寡不安，奉献的时阵想讲，但是我家己本身嘛有需要呢，我要奉献别人有需要，我家己的需要要安怎？咱伫要军队走的这条道路顶头，有当时就这款忧虑，就一款惊吓，所以今仔日通过诗篇第121篇，甲大家分享，诗人。要朝见上帝，要行这条属军队主属天的道路，来到主的面前进前所吟唱的诗歌，这是圣经内底叫做上行之诗，为平地要行到山顶的圣殿顶头来奉献所吟唱的诗歌。伫这行山路的过程当中，伊可能会拄到体力的挑战。拄到可能有强盗，你今仔要砸的财物
会无去袂？吼，伊的活命会受到伤害无？半路当若要困伫山路边，会有野兽无？一寡惊吓，要跑走天路过程当中，咧心中不安，伊所吟唱的诗歌。伊讲啦，我的帮赞是对创造天地耶和华来。所以有当时啊，咱要军队这条主的道路的时阵，咱拄着咱要行主的道路，心内有挂碍、惊吓、忧虑的时阵，咱就亲像是安尼，咱就来祈祷，咱就来唱诗歌。咱安乐圣教会有真好的敬拜的环境，相信帮助咱会使踏出这个脚步。好，咱做伙来读诗篇121篇。咱做伙来读，请。我要向山仰望，我的帮赞对倒而来。我的帮赞对创造天地耶和华而来。伊必无叫你的脚摇动，保护你的必无拄久，保护以色列也无拄久，也无困眠。保护你的是耶和华，耶和华伫你的正边应庇你。白日太阳必无伤你，夜间月亮必无害你。耶和华要保护你，免受一切灾害。伊要保护你的生活命，日出日入，耶和华要保护你，对担一到永远。你也想哦，伊若要为迦南地平地一四季来甲圣山顶来奉献，要行这条山路，伊心内忧虑、惊吓，毋知拄着什么困难的时阵，伫即个行即个属天的道路当中，毋知出现什么强盗、经济会受到威胁，有出现什么野兽、活命会受到恐吓过程当中，诗人所唱的诗歌，伊所唱的是啥？伊发现讲啊，伊咧对伊家己的心咧讲话，伊咧祈祷上帝，上帝是创造天地的耶和华，但是安怎？这耶和华上帝是安怎？是帮赞我的上帝，是互我脚会使安稳的上帝。其实伫伊这过程当中，咱来发现讲啊，伊为平地行到山顶，短短路程要穿到1000米的悬度，伫这当中有真侪无容易。这是谁要怎做呢？因为摩西律法有记载，咱一切男丁，一年有3遍，收割的时阵、收种的时阵，搁安怎？搁除孝的时阵，一年3遍，爱去雕记上帝的面，来奉献上帝所赏赐的物件，真侪礼物。伫这过程当中，啥要安怎做呢？一方面，咱愿意来军队上帝的话；嘛，这过程当中嘛，知影咱若有拍拼做工作，也是咱过去捌做田的、做事的，你就知影啦。咱一年当中，咱辛苦做工，无一定有好的收成，对不对？特别是较早的时代，你啊，望天伫好的时阵有落雨，农作物较会好的收成，搁安怎无病虫的灾害。所以等以色列人伊若一年过年的时阵，伊若要有要收割的时阵，伊看到哦，我竟然这边会使收割遮济，哦，我这件竟然有安尼薪水的收入，我竟然有这笔奖金，安怎？伊想到这是耶和华上帝的帮赞甲赏赐。落来等下，伊若要甲这麦啊拍好了，大麦小了，寒天进前要甲放入去仓库，要来准备过冬的时阵，我今年竟然有我所欠遮济，我今年竟然我所欠遮金子，这若毋是我所赏赐我的，我哪有咧？伊若伫迄个除孝的时阵，伊边挪迄面团的时候，揉面团的时候，一边揉面团就感恩，想讲我今天能够有这样的面团，每一日有这物件通食，有这物件会使来使用，会使每礼拜来奉献，因为其实以色列人每7日
平常时啊，某一寡聚会奉献，哪像咱每礼拜有聚会奉献共款。伊想着讲啦，这完全拢是上帝所赏赐予我的恩典。所以过程当中，伊就知影，因为有上帝的帮衬，对打过去甲打拢是安尼。所以今仔咱若拄着，佮要继续军队主，咱要踏出这个骹步，咱就会使怎？平静安稳，无忧虑。咱就会使刚强壮胆，无惊吓。你若详细看，你发现讲这8节内底有9遍，你讲到保护，讲到隐蔽这款的字，短8节就出现9遍。这过程当中，上帝咧讲一个真清楚的概念，怎啊？伊是保护咱的上帝，伊是帮助咱的上帝。这个诗篇就是来讲，倒是这过程当中，咱就爱倚靠耶和华上帝的帮助。不管是较软弱的兄弟姊妹，还是软弱的教会，咱需要仰望上帝的帮助。另外，咱爱要伸手去帮助别人，其实咱嘛是仰望上帝的帮助，互咱有这个气力。咱要仰望上帝的帮助，第一点啊，咱爱仰目看上帝。毋是干那看面前的困难。拿伊拄则所讲的奉献这件代志来讲，咱就爱仰目看，咱经济的来源是对来的，毋是咱的长司尔，是背后的上帝。咱若知影享受咱经济是上帝，咱就安怎无惊吓讲，咱若奉献了，咱的生活要安怎？咱若一直去看困难，你若讲减这1万，减这5000，减这1000以后，啊，我的生活变安怎？你会愈想愈忧虑，你会愈想愈困难，困难啊愈看愈大，哪像你牙放大镜咧看狗遐共款，你会愈看愈惊。咱人的本性就是安尼，好，所以咱得学习，毋是干那看困难，爱仰目来超找上帝，毋若是仰目超找上帝，无去看困难以外，另外啦，咱就爱相信上帝大过咱所面对的挑战。咱的困难，咱的需要搁较大，上帝安怎更大？即使我们的需要跟困难再大，上帝更大。来，甲你边仔讲，你的需要搁较大，你的困难搁较大，但是上帝上大。甲你边仔讲，咱爱仰目超找上帝。另外，则讲就是，咱爱相信上帝是创造天地的，是有能力的，能力超过咱所想象的。咱就爱知影，伊毋是安尼上帝尔，伊是甲咱有亲密有关系，甲咱立约的上帝，伊会看顾咱。哪像迄诗人拄则所唱的诗歌，伊所唱的祈祷共款，知影上帝会看顾伊，是含有关系。袂放杀伊个，所以啦，咱仰目看上帝，第一个爱远离我们只是看困难，转过来看耶稣。另外，相信伊能力绝对会使帮助咱。第三，伊毋是管管在天，甲咱无关系的上帝，伊是听咱的阿爸天父。诗篇105篇第4节嘛，甲咱讲啊，爱超找耶和华甲伊的能力，哈。并且啦，时常来超找伊的面。其实伫奉献这件代志吼，拄则唱诗歌啦，咱嘛唱着讲啦，咱是主啊，我要跟对你，我要将我一生奉献予你，有无？拄则安尼唱。所以其实咱愿意来跟对主的话语来做，是咱要回应主对咱的疼。咱对主的疼感受有偌深，咱行出来就有偌容易。其实同这件代志对我来讲，嘛是一个学习的过程当中。我其实是细汉伫教会内底
捌成长过的囡仔，我妈妈当了教会的会友，所以我小的时阵去过教会。但是尾啊，我就离开教会。伫我真正要结婚的时阵，重生得救，因带阮太太做伙来教会洗礼。好，但是这个进前吼，教会上迄个受洗班，甲讲一寡基础的真理。上尾洗礼进前甲讲啦，咱做基督徒着爱奉献嘛吼。我听到遐，我总惊着，我真正惊着，我真离开教会半年无倒来。你看我一个真软弱的人。但是尾啊，我倒来了，开始聚会，聚会了，阮太太伊是真单纯的人，伊听着安怎，伊来到教会第一遍唱诗歌，一直逐遍来着，一直流目屎，吼，尾啊听讲去教会爱奉献，伊着安怎，伊着11奉献啊，伊着为有需要的奉献啊。我讲哟，奉献，我感觉真歹势呢，我对了，后个月开始奉献啊，有当时安怎。需要人的鼓励引带，但是这过程当中一开始我们奉献的时阵，咱算讲咱扣掉那个劳健保上有诶无吼，然后搁把小数去掉，一个月奉献看4000啊3000诶无，奉献一段时间了，我发现讲，有一天好像突然被上帝光照共款，奇怪，我若着算讲甲劳健保吼。迄2、3千加起吼，2、3千1/10是偌济？迄200-300呢？我想讲奇怪，上帝对我遮好，我每个月含你计到200-300块，我若遮好笑，吼！尾啊以后呐，我着用全额，并且是安怎取整数，譬如讲我若4万通，我规个奉献5000安尼，吼！这过程当中，信心就慢慢建立起来。看见上帝安怎伫当中无欠缺供应，较早会乌白开钱，电脑会好好使用，甚至受到主的祝福。尾啊，我竟然开始会欣赏一件代志。当圣经讲咱会使献上咱的出手的果子，我想我真欣赏讲。迄有个基督徒吼，伊信主了，伊工作竟然会使家第一份的收入奉献予主。我想讲我无迄个机会啊！我信主了过一段时间了尾仔想讲毋对啊！我还阁有机会啊吼！所以我伊就想讲，伊吼，我若因为迄时我就开始有感动，上帝要呼召我出来传时间服侍。我想讲好，安尼我若出来做传道者的时阵。做传道者第一份薪水要全部奉献，结果迄阵我们无啥，我3个囡仔嘛，嘛欠的钱嘛无济，第要奉献的时就心内真挣扎。迄阵囡仔搁要买迄个书桌，厝的遮一寡物件要更新。我若甲即个月薪水拢奉献了，这个月要安怎？就甲太太沟通。阮太太感谢主，伊嘛真单纯，第二代志就鼓励我去做，好，无要紧，咱照感动奉献。奉献了呢，想袂到阮迄社区边都有人咧搬厝，甲家具专门拢搬出来，搬出来毋是放伫街角呢，放伫阮边厝边，放伫阮的门口边，甲你搬送来边门口口，足新的，你看袂出来伊是旧的，毋若是书桌，连一寡备办物件做伙拢。办好，迄个月特别侪人请阮食饭，即个月就安尼过，上帝的供应才奇妙，所以就愈来愈有信心。即马来甲圣教会的时阵，圣教会，你若知影，阮凤山圣教会咧建堂嘛，有一寡兄弟嘛需要嘛，建堂时讲，我要为建堂来募款来祈祷，迄阵牧师讲，咱来认献。咱现在想讲好，无祈祷一段时间了，感动讲会使甲存款会使奉献出来。迄阵想讲存款差不多好不容易存到20万左右了嘛会使奉献出来。嘛讲可以有些规划嘛，也不是一次全部拿出来，也在分成几个月把它奉献出来。
啊，要奉献是尾啊，有一个上帝讲，你讲要奉献全部的财产，但是你毋来20万呢？你个基金10万，你有想到无？吼，安尼啊，好，啊无改做30万，啊全来奉献，啊奉献了的时阵，拄则讲嘛，拄着车祸，对不对？拄着车祸这过程当中，医药费、个生活需要等等，但是敬上帝用伊奇妙的方式来帮助阮经过，并无欠亏。你敢想袂到是安怎？我因为安尼以后，我即马无法度开车，我嘛无方便骑拖摆，我就想要讲离开我租厝的所在，会使搬离教会较近的。我以后就行路来教会，倒去教会。上帝竟然我都买厝呢！我今年初买一间厝，想象不到。啊，但是即马我中立的旧厝要甲卖掉倒影，哦，即马都有正在咧处理，哦，这需要继续仰望上帝，求主赐福，帮咱来补这边安尼。想象不到，对嘛吼？啊，即马多案例多，其实我去年1年前就经过考目通过了，啊，但是按照上帝本来互我感动，拄按幕了，迄个月薪水就完整就是完全奉献出来。好，啊，碰是所需要的，照样招待弟兄姐妹，为弟兄姐妹有需要的，上帝无互咱欠亏。我意思是啥？其实圣经顶头嘛，使讲，咱的心，咱的财本也是对，咱的心是对。咱若甲咱的经济放喺主的面头前，上帝帮助咱的心搁较转向伊，并且这会使来操练咱的信心。较早你看我行无钱，行到迄个程度，毋敢来洗礼。但是即马伫上帝恩典当中，伫咱愿意的当中，上帝就使安怎一步一步帮助咱行，毋是惊无钱，会使活了搁较丰盛，搁较自由。伫即过程当中，嘛需要祈祷，需要仰望迄安怎上帝的帮助。另外，咱伫过程当中，咱嘛爱彼此相帮助。毋管是咱边仔的人，信心若软弱的时阵，相帮助。咱即马信教会咧，个教会若有需要的时阵，咱相帮助。拄则咱讲，南部教区内底超过100人的，加7间对不对？咱安乐是算排头前，差不多第2坎的啦。目前啦哈，我不知道最新的数字有没有变成第1啦哈。所以咱是老大哥呢，好，我们可以帮助其他人，怎么样一起向前走，来跟随主。其实这篇诗篇，伊个有一个唱法，就是以色列人要为平地去到圣殿的时阵，伫带头前的人，伊唱第1节甲第2节，伊起头唱第1节甲第2节。尾下了接续的人，剩的人对咧唱第3节到第8节，咱做伙来行这个挑战上帝、军队上帝的路。咱该读一遍，这遍我读第1节、第2节，恁读第3节到第8节，上尾了2节我再加入大家哈。咱做伙来读一遍，请。我要向山耶目，我的帮助对叨位来？我的帮助对做天地耶和华而来，伊必不叫你的脚好无你的必无打盹。对当时直到永远，也就是讲，这条诗歌伫一开始，就有一个方式来唱，用带头的人吟唱，剩的人对来唱，这一个互相打气、互相勉励的做法。
咱做伙来行这条属天的道路，咱做伙来朝见主的面，咱做伙三帮站来军队主，来服侍主。所以，除了咱来仰望耶和华上帝的帮助了，咱嘛要彼此勉励，一同来倚靠主。同款伫上行之诗内底其中一篇，诗篇131篇第2节，这节诗节咱嘛真侪人真熟讲到我的心平静安稳，亲像长过龄的囡仔伫伊母亲的怀中平静安稳。我的心伫我的内面，真像长过囡仔的囡仔，长过龄的囡仔。你会发现讲啦，这个囡仔，伊若长过龄，意思是啥？伊已经饱足啊，伊即马无毋惊有啥物需要，伊倒伫妈妈的手内面，会使困了真安稳。伊敢有能力保护家己？一个囡仔是上无甲能力保护家己的人，但是伊伫妈妈的怀抱当中，边仔环境更较混乱，更较安怎吵，敢若互伊着惊，伊拢会使困了真好势，真安稳。当咱伫上帝的面头前，咱领受到安尼恩典。过去上帝是安尼帮助咱，伊今仔以后必定嘛会继续帮助咱。咱的心就会安稳，亲像长过囡仔、长过龄的囡仔，伫妈妈的怀抱当中安尼。咱就袂去惊呢，袂去为明仔去忧虑。圣经嘛讲安怎？咱为明仔忧虑是无需要的，咱为今仔来努力来拍拼就好。因为上帝会看顾，无咧关门的啦，像7-11共款，无咧关门的。上帝的保护嘛是滴水不漏，伊袂互咱受到伤害。若无伊的稳准，圣经甲咱讲，咱连一个头毛都袂落来。这个意思毋是讲，咱若信主的人，咱就袂受到伤害。毋是讲咱白日太阳袂伤你，毋是讲咱基督徒出去晒日头就袂晒乌。夜间的月亮嘛袂害你，毋是讲咱安怎熬夜身体拢袂拍歹，毋是。若讲着红的，毋是讲咱若财务安怎用，咱安怎用拢无要紧，会使乌白用，毋是安尼。嘛毋是讲咱用奉献要来讨上帝的供应。上帝的供应各项奉献，无一定讲咱奉献10块，伊就会祝福咱100块。有当时有会，但是无一定。上帝的祝福有当时是超过咱所想象的，但是他会用我们需要的方式来帮助我们。咱有读过《三国演义》对不对？《三国演义》内底张飞，伊捌一个人徛伫这个长坂坡这个桥的面头前，一个人挡掉千军万马。你也想，今仔日上帝也徛伫个面头前，要帮助你，要抵挡一切攻击，有啥物人会使害你呢？上帝的帮助比谁更较重呢？上帝的能力绝对是超过咱所想象的。除非安怎？除非咱得罪上帝，除非咱跑出上帝的家坎。如果没有得罪上帝，跑出上帝的遮盖，不管困难更较大，不管攻击更较大，咱拢唔免惊。所以咱会使做伙彼此勉励，咱嘛会使诚做圣教会内底一寡较弱小教会的勉励，用奉献、用祈祷，诚做因的勉励佮祝福。咱伫这过程当中，咱倚靠上帝。咱无惊欠亏，咱无惊吓，并且安怎？咱倚靠上帝的同在，咱勇敢向前来行。既然上帝的同在甲保护是无天困的，
圣经讲形容啥啦？无困眠、无拄久的，咱就爱用这个勇敢的心来行这条路。咱的财宝若伫地，咱的心常常嘛是伫倒位？怜悯善用的，就是照耶和华伊的善行啦，耶和华必定偿还吼。咱就应当彼此相听，这就是咱对起初所听见的命令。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满心感谢，今仔通过圣经，互阮看见一个军队里的诗人，伊安怎唱出祈祷、仰望的诗歌，安怎唱出敬拜、甲瓦克里的诗歌，并且伫这过程当中嘛，诚做彼此的帮赞扶持。主啊，阮嘛看见，阮生活当中有真侪的时候，亲像安尼。阮伫面对要遵行你话语的过程当中，有当时啊，阮心有会忧虑，有阮家己的想法，为对世界来的影响，甲惊吓。主啊，求你帮助阮，伫这时阵，阮嘛会使向你来祈祷，向你来唱歌，互阮的心会使得到安稳，搁一遍得到对你来快乐，互阮无去看阮的需要甲困难，相信你大过这一切的需要甲困难。互阮夜目来超找你，并且时时来仰望你。主啊，我嘛看见南部教会内底真正有真侪弱小的教会，因有侪侪需要。主啊，求主嘛帮助阮，像圣经里所甲阮教导的、教示的，阮愿意奉献来成做因的帮助，阮愿意祈祷来成做因的扶持。求主伫当中，互阮会使甲财宝欠伫你遐，互阮的心搁较侪伫你的遐，伫你遐。互阮的过程当中，阮信心嘛互锻炼起来，阮的心搁较侪来倚靠你，互阮会使伫过程当中彼此相鼓励，彼此相帮衬，阮做伙来跑走这条属天的道路。感谢主，甲阮家己献伫你的面头前，亲像阮拄则所唱的诗歌。主啊，我要来跟对你。主啊，我要甲我的心来奉献予你。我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拍谱啊，感谢好好文牧师今仔日伫咱当中的分享，感谢上帝引带带领南部教区伫今年会当看见咱做伙同齐来复兴馆当中，借着上帝美好的恩典引带咱，互咱有能力会当来奉献。就亲像咱昨昏有一寡同工做伙到伫国家祭坛伫当中来聚会来祈祷，伫当中即个全国祈祷网络的总干事就是潘刘玉霞牧师，伊伫当中来分享信息的时阵，伊讲伊真感谢主的，就是当伊人生第一摆奉献的时阵，伊是抱着迄个奉献箱啊，伫遐咧哭的。为什么呢？因为伊真感动，伊感谢主，因为上帝予伊有会当奉献的能力。咱为着这来献上感谢，因为上帝赐予咱有会当奉献的能力，所以咱刷落来，咱要同心来奉献。今仔日复兴馆吼，咱有交代遐，应该咱入来的时阵拢有摕到即个奉献录啊。若是咱无摕到的，咱即摆会当来找咱的交代同工，会当来摕即个奉献录啊。并且伫当中嘛有另外一封批，就是即个红色的即张嘿。即封批呢，就是咱廖牧师所写的吼，因为廖牧师伊是教区长，伊伫当中写即封批，其实是望咱大家，望咱大家吼会当将即封批扎转去，会当好好来读，会当来看。这是伫当中有记载伫另外一面背面的
另外一边吼有即个今年教区复兴馆的施工的计划，就是有偌济钱要用伫倒位，拢有记载清楚。啊，亲像头拄仔朴文牧师伫当中所分享的共款，咱会当用咱的奉献，真做真济教会的帮助。咱看见咱爱乐信教会伫教区当中，其实是算是较有能力的教会。咱嘛希望咱的教会会当伫奉献即件代志顶面，搁较济来帮助其他有需要的教会。所以，请咱的有一段时间，咱会当来预备咱的奉献，咱会当将咱的奉献录啊预备好，并且呢，咱嘛来嘛提醒大家吼，就是咱写奉献录啊的时阵吼，若是你会记住你的奉献的编号，嘛请你把奉献的编号写起来。所以咱咧统计即个编号的时阵，统计即个奉献的时阵，会较顺利，会较紧来做工课，安尼好。安尼，即时咱着有备心要来奉献。今仔日咱当中敢有新来的兄弟？敢有？无？好，即时咱着伫主的面前同心来奉献。当咱咧有备的时阵，咱搁一摆，咱要用诗歌来献予上帝，用诗歌来交托伫上帝手中。咱先来唱一摆。这首诗歌，一世人跟对你，刷来咱就要同心来奉献，请咱同齐起立。求你甲誓愿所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着智慧的心。亲像过昨暝，搁亲像困一醒。愿一生看靠，只有乐苦甲忧愁，紧紧过去无留啥物。求你早起时，用你主爱充满我。是人欢喜，愿一生要跟对你，阮的心献上予你，愿一生要跟对你，因无你，甲你行起。一生看靠，只有乐苦甲忧愁，紧紧过去无留啥物。求你的美妙踮伫阮的顶面，愿你的阳光显明。搁一摆来唱，求你甲是阮，你甲是阮。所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着智慧的心，因为伫你看千年，亲像过昨暝，搁亲像困一醒。愿一生看靠，只有乐苦甲忧愁。紧紧过去无留啥物，求你早起时，用你主爱充满阮，互阮一世人欢喜，愿一生，愿一生要跟对你，阮的心。愿一生要跟对你，因无你，甲你行起。愿
的阳光显明。只是请柯普文牧师来为咱祝福祈祷。咱做位领袖对上帝来祈祷，来祝福。愿耶和华祝福你，保护你；愿耶和华互伊的面光照你，赐恩互你；愿耶和华向你压面，赐你平安。愿主耶稣基督恩惠、上帝的主爱、圣灵的感动，甲我所亲爱兄弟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兄弟，请坐，咱今仔日第一堂主日崇拜就到这结束。愿上帝祝福大家平安。